擦过向东两脉，落千里呀，孤骑从月角黑，三层的望你的，则为那一钓一去哦。是个木胶卷儿嘞，是梨花长又昏明，他两儿半间三空的，未曾开眼先转定，唉，每日等我里大胆来我。是知己，那马虎不知道它是一头驴，那有鸟不知道它是一只鸡，狗懒从来当羔羊，自古公公好为。唤作马虎，是梨花长又慧明，他两耳旁尖三鼻孔，未曾开眼先转睛，不管你咋样洗呀，那是个脏东西，那马虎不知道他是一头驴，那有鸟不知道他是一只鸡，你先把它捉住一样，孩子有心情有好歹，包养的爱也有钱养的坏，日子里好歹全都好，会有活动为谁干，西边的老公有老板，生而为孩儿死谈，他言说马虎驴有牙鸡，那里的马虎是驴还是驴，那鸡是驴，那鸡是驴，那鸡是驴，那马虎有牛，是我们人类根本的问题。
自己是咋地呀？叫马季，那刀劈枯木做漂移呀、啊，秋河无风三尺浪啊，无心沾水水是一，水呀嘛水是一呀、啊，河水流过了沟沟硬啊，沟沟硬当家的头头花长的又混命啊。他两耳膀尖长了三个鼻孔，未曾开眼先转定，嘴唇子抹的粉溜溜的红啊，狗狼从来扮高牙呀，自古公公好为命啊，好你们好为命啊，马吉他跨马来到了山岗上，高高的山岗上长了一棵松啊，山底下一只羊满脸的黑胡子，咩咩咩咩叫一声，咩啷啷的乾坤刮怪风，身后又来了一条大黑狗，呲牙咧嘴真是凶，汪汪叫着冲向山峰。他看见松树上一只鸟，其实那是一只蛇肉的鹰，马吉他躲在了草丛中，刀磨快冒火星，提刀冲向了那个山峰，砍歪了树吓跑了鹰，大黑狗吓得不敢出声，那山羊退回到羊圈中啊，那山羊退回到羊圈中啊，退回到羊圈中啊，他简直啊罗刹国里常颠倒，是驴是鸡自己都分不清啊，草鸡大名当死臣啊，门开半扇表真情啊，表也嘛表真情啊，红苗是那个黑花皮，绿绣鸡冠金镶蹄，可是那从来没戴，天生就黑呀，不管你咋样洗，他也是个脏东西呀，他也是个脏东西呀，那个嗨嗨咿呀嗨，脏呀嘛脏东西。